那随着气温的回暖啊，哎，很多花友喜欢养花，我手头上拿的呢，这个叫倒挂金钟，有的花友呢也喊它灯笼花，非常的漂亮啊，开花量非常的大。但是有花友说，老关姨，我养不好，我这玩意洗光啊，臭宝啊，洗光，哎呦，要洗光啊，我家没光，没光，你买房子啊，你买个有光的房子啊，臭宝，然后呢，咱们说到它的一个浇水哈，好多花友在养花的时候，我每个视频都得讲。任何时候任何植物只要干了就浇，不干不浇。干湿怎么判断？一个是拿手指头摸，再一个呢你不行就插个筷子类似的在里面监测，实在不行你就上秤称一称，浇水是多重，没浇水是多重。还有一个呢就是观察叶片，稍微打蔫那就是缺水，大家一定要记得浇水，好吧。那倒挂金钟呢，它会长得比较长，像在云南那边养倒挂金钟的花友呢，甚至说能养到一米多高。它这种呢是一个小类似于小灌木的那种感觉，它是多年生的啊。有的话说，老王，你还多年了，我到夏天这个就嗝屁，夏天嗝屁是吧？他怕热，在夏季高温的时候，大部分的花友呢就感觉，哎呦，他老是蔫，就拼命的浇水。No， 夏季高温的时候呢，他处于一个半休眠时期，说白了就是要睡觉了，是吧？你不能看那孩子要睡了，你是吧？你老是给他吃点啥，喝点啥，呛到噎着吗？一个道理，对吧？所以说大家一定要了解，夏季高温的时候呢。哪凉快让它哪待着，好吧。但是呢你也别老是用空调对着直吹，你可以放到树荫底下就行了，树荫底下通风好一些，干不行了也记得浇水。实在不行还有一办法，你到夏天不行就剪一剪，少保留一些叶片，它就好得多，你也不用老浇水了，也要停肥。它的一个开花呢是春秋天啊，它能够一直开，你像夏天高温的时候除外，还有冬天很冷的时候。这个最早的时候在我们山东地区呢有见过野生的，不过现在的这种品种能不能野生就不知道了。耐低温能力很优秀的，即使是在5度以下叶子脱落完，它照样第二年能复苏，所以说你不用担心。施肥这一块哈，您记住了，这种开花类型的还是以花多多二号这种为主，就比方说观花型的营养液都可以。好了，这种的养护呢还是比较简单的一个。如果说您对于养护倒挂金钟有什么问题呢，可以视频下方留言啊。好，我是老花一，养花最专业，喜欢的吗？喜欢可以来我直播间，好几个品种呢，不光是有这个。下期再见，拜了。